当你一不小心点到了特斯拉服务里面的雨刮器维护模式，又不小心把雨刮器拖到了边上，聪明的你还知道在这里垫块毛巾，又不小心按住了这里往上一拔，旧雨刮就被你拆下来了。机智的你拿出早就囤好的奥林静音雨刮，顺手抽出了保护条，安装时直接这样往上一插，听到咔的一声就安装好了。恭喜你学会了自己更换特斯拉雨刮，这套新的雨刮刮起来确实清晰透亮，雨天和夜间行车也会安全不少，也没有了嘎吱嘎吱的异响，关键是价格还不贵。有需要的朋友左下角选择对应的车型安排上。